我觉得其实女生的话，长得好看和长得耐看都挺受欢迎的，因为长得好，视觉动物嘛，大家都是，可能长得好看，第一眼看上去大家都会喜欢，包括耐看的话，也可能就是有每个人的喜欢类型不一样，对，我觉得都受欢迎。吃香，耐看的吧，因为看了久了就更喜欢了呀。长得好看的，我觉得其实也很吃香，只要他性格什么都很好的话，我觉得都行。我个人而言，我喜欢比较耐看的，因为你长得好看，你看一眼，但是细看的话，你会觉得他没有你第一眼的惊艳。但是耐看型的话，你就是越看越喜欢，越看越好看，我就很喜欢耐看型的。